学姐，你怎么知道我还在学校？我睡着了。雷声大作，悬疑配乐营造恐怖氛围。电影《返校》今年入围最佳音效，幕后团队含金量十足。像你们现在访问我，拿这个 mini 麦给我啊，我非常讨厌它被看见，所以我一定要把它藏起来。他是返校的同步录音师汤香竹，从业20年，不只是金马5、6的杰出工作者得主，也是音效大师杜笃之的徒弟。只有2件事情：不讲话跟骂我，然后也不能乱问问题。乱问问题的话，他会觉得你没有用脑筋。音效这一行多半是师徒制，汤香竹跟着杜笃之将近20年，参与过上百部电影，但想要做出完美作品，当然还得靠整个音效团队。整部片几乎用了256轨，这样慢慢看下来，我们哪边需要下哪些音效，然后那这边是不是要让给音乐，我们音效就推一点。中影片场的杜比录音室就是混音师简风书工作的地方。前年他靠着《天黑请闭眼》拿下金钟，今年则是凭借《返校》入围金马。除了音效营造氛围，动画特效也不可或缺。整个拍摄的区域，我们全部用扫描的方式把它扫描下来，有一个3D 的雷射的一个点云，可以去还原现场的一个场景。担任红衣小女孩系列视觉特效总监的叶仁豪揭秘外传电影中摩西娜决斗场面幕后花费多少心力，而视觉特效近年也随着3D 电影市场兴起。当初导演就是他要特别做，阿信的手伸出来要很立体的镜头。兔酱特效公司独步全球，开发2D 转3D 高自动化技术，让五月天接连2部片都找他们合作，还入围金马5、6视觉效果。近10年，台湾视觉特效团队崛起，搭配音效团队通力合作，让国片格局拥有新的境界。